好，哪3颗星呢？拥有细心、用心、诚心的黄全新医师，为我们分享由内至外的美丽哲学。董事长，然后李总监、周制作，现场各位嘉宾，大家午安，大家好。今天很荣幸有这个机会来跟大家分享一些医美的相关的一些产品的介绍，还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处置的方法。那刚刚我们刘顾问已经有介绍过了一些预防疾病，那还有一些健康检查的一些细项。那我们都知道，其实我们台湾的医疗技术在全世界来讲，其实是名列前茅，所以我们那个人口的一个寿命呢，也随着那个科技跟医疗的进步，然后慢慢增加。那么短啊？那之后据说现在大概刚出生的小朋友，根据那个目前的那个统计来说，现在刚出生的小朋友以后可能平均会活到90岁了。好，那其实就是说，主要要跟大家分享，就是说，大家在30岁以前，可能都忙着课业，30到60岁都在为了事业冲刺。大家很努力的，大家都想要买些跑车。那如果我们健康没有照顾好，等到我们稍微老一点的时候呢，可能大家也会收到一些，就会换台小车子这样。那当然这个东西我们尽量避免。那大家也会讲说，活那么久干嘛？我们活那么久，人变老，器官都衰退了，这样有意义吗？那也就是因为这个问题，然后引发很多国外的学者，他们一直在努力发展抗衰老医学，希望我们的寿命不只是延长而已，而是让我们的健康生命可以活得更久，然后大家活得更开心，活得有价值、更自信。那我们从这些照片都可以知道说，像这些艺人，大概平均来讲都是50几岁到接近70岁，但是他们也是透过一些抗衰老医学，还有一些医美的方式，然后让自己在外表上看起来更有自信，然后相对的，他们也会增加他们自己对健康的一些注重。那医学上，老化的一些定义，当然主要就是一些胶原蛋白的流失、脂肪的流失，所以在我们的颜面上就会看到一些皮肤比较松弛，或是一些细纹的一个产生。那我们今天主要的几个演讲内容呢，就是主要我们会依据几个项目，就是说美丽的内涵。我们第一眼看一个人，觉得他好不好看，第一个就是看他的气色好不好。肠胃通畅的人，血液循环良好的人，他的皮肤相对就比较光泽跟明亮。第二个好人缘，就是说没有什么特别的体味，看起来很有精神，那看起来很有性格，那眼相看起来很和蔼可亲，那这样子的人你看起来会觉得很好相处。那好线条当然包括身材或者是五官，看起来是比较有型。那当然另外就是好发质，就是营养均衡的人，那发质比较好，就落发情况比较少，看起来也是比较好相处，比较英俊，比较英挺。狮子看起来是这样子，那我们经过一些处理之后，他也是看起来是很帅气的。好，那接下来我们介绍好气色。那好气色这个主要的一些要预防的一个问题呢，主要就是有脸部可能会有凹洞或坑疤，或看起来很没有气色，脸看起来是脸色暗沉很辣，或是整个嘴唇是比较干燥，皮肤比较干燥脱皮的现象。就像一个鲜红的皮肤，当它脱水之后，看起来是相对的比较不美观，也比较不可口。那我们诊所有提供一些雷射治疗的一些仪器，那首先我们介绍这是个8倍肌肤的仪器，它主要可以帮助我们把脸部的一些色素淡化，然后让皮肤肤色看起来可以均匀透亮，改善暗沉。那另外它可以缩小毛孔，改善粉刺的一个形成。那因为这一台机器，它其实它的探头是用低温的探头，那穿透的能量比一般的传统雷射是比较强，8到10倍，所以它的效果是比较好，那疗程也比较短，那副作用跟疼痛的情况也是比较少。那这个8倍净肤雷射经过我们日本的一个Fujimoto一个那个医师呢，他有做过一些医学的统计的，认为说，经过3次疗程，
平均来讲都经过3次疗程以上的治疗之后，对于毛孔的缩小、粉刺的清除，还有皮肤的紧致、改善老化跟眼睛周边的细纹都是有很好的效果。那另外一台我们要介绍就是一个3D 一个变频飞梭的一个雷射哈，那它主要的功效也就是可以改善毛孔的粗细，好，然后对于痘疤的一个治疗，还有胶原蛋白的一个增生，让皮肤看起来更紧致，好，皮肤看起来更有光泽。那这台我们那个3D 飞梭雷射呢，我们从这张图片就可以来看到，它的穿透深度是跟其他雷射来讲是相对比较深，所以它效果来讲是相对也是比较好的。那我们的雷射机器可以针对脸部不同部位，例如说有痘疤或是有坑洞，或是有些痘斑局部的部分，我们可以做一个特殊部位的一个治疗。那根据不同的脸部的不同地方，包括鼻子或是下巴或脸颊，我们也有各种模式，来帮助做这些脸部的一些色泽或是那个黑斑或者是痘疤的治疗。那另外我们接下来要介绍的就是一个极速飞针的一个机器哈，它主要是利用一个物理的一个滚针的一个原则，好，利用物理的一个波动的方式呢，然后把细针，然后经过一个快速的转动，然后在我们的脸部上创造出一些微小的一些伤口。那它创造出微小的伤口的时候呢，就是可以同时促进我们真皮的一些纤维细胞再生，促进我们的胶原蛋白跟弹力蛋白增生，可以让皮肤看起来更加紧致。那通常我们都会搭配一个高浓度血小板血浆。那这个高浓度血小板血浆它的好处就是说，它可以促进很多生长因子的再生，好，所以可以产生新的胶原蛋白，促进血管生长，然后刺激新的细胞再生，还有修复的能力，所以它可以改善一些痘疤或者一些皮肤的暗沉，可以让我们皮肤看起来更加紧实。那这个弹力微雕极速飞针这个治疗呢，跟其他传统的磨皮来比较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它的那个治疗深度2.5毫米，是比一般传统磨皮要来的深。疼痛的程度呢是几乎没有什么特别的一个疼痛感。那术后泛红的情况，因为它不是经过雷射跟热能的作用，所以其实术后泛红的情况其实是很短的。那伤口刚刚有讲过是非常微小的一个伤口，那恢复期也是相对一般的磨皮雷射相对来的短。那其实隔天就是可以立即上班，甚至可以上妆。好，那因为它不是雷射，所以比较没有什么反黑的问题。那术后的效果其实都是可以改善的还不错，所需的费用相对于传统雷射来讲，还是要来的比较便宜一点。好，那现在这李小姐的照片就是经过我们刚刚的那个8倍净肤治疗之后，她的原本脸部上的一个斑点，已经改善了哈。那同样陈小姐的照片，经过我们那个3D 飞梭雷射，也是获得很明显的改善。那张小姐的照片呢，是经过极速飞针的治疗，也获得一个很明显的改善。那吴先生的照片，他是用极速飞针加 PRP 的治疗，他原本右边脸是痘疤还蛮多的，经过10次的疗程，也慢慢的把那个痘疤慢慢改善。那现在我们介绍一下好人缘的部分哈。那好人缘，当然第一点我们要看的就是眼睛，因为会说话的眼睛看起来就是会让人家觉得很有精神，然后看起来就会想跟他接近。那怎么样的眼睛是我们需要注意呢？第一个就是眼尾有下垂现象，或者是有细纹，或者是黑眼圈，或者是有眼袋。那另外也就是泪沟，有泪沟的人看起来比较会没有精神。那泪沟的位置呢，就是从我们眼头往颧骨方向这边一个小凹陷，我们就会称之为泪沟。那像这样子的方式的一个缺陷，会随着年纪的增加，会慢慢的比较明显。那我们等一下会介绍到一些治疗的方式。那现在我们看到这就是我们诊所客人的一些照片在还没做处理之前，很明显的看到是会有泪沟的情况。那这个小姐她是眼皮有点下垂。那下面这几位小姐就是泪沟比较明显，泪沟比较明显。
那首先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诊所微整的一个主要治疗的一些项目。第一个就是肉毒杆菌。那肉毒杆菌它是出自美国艾利根公司他们所研究发展出来的，因为它的治疗的时间短，然后没什么太大副作用，所以是一个最受欢迎的一个美容的疗程。好，它其实主要是治疗我们一些动态的细纹，因为作用的时间短。那它的机转主要就是阻断我们运动神经的一个传导功能，让原本那个紧绷的肌肉可以让它放松，来消除我们一些脸部的弧度，包括抬头纹、皱眉纹、鱼尾等等。那这个小姐呢，这2张是一个术前术后的照片啊。那原本两边的腮帮子，也就是咀嚼肌，有稍微比较肥厚一点。那我们从它两边注入肉毒杆菌之后，让这边的两边的肌肉稍微萎缩，看起来整个脸就相对比较缩小，比较有 V 脸的感觉。那另外我们接下来介绍就是玻尿酸这个产品，它本身的功能就是有保湿，那也有除皱或修补肌肤凹陷，这是大部分是外用的。那我们今天要介绍就是针剂的注射经由针剂的注射，我们也可以改善我们脸部的一些胶原蛋白流失所造成皮肤松弛的一个现象，可以获得很明显的改善。那当然也可以达到隆鼻、丰颊、丰唇或提眉的一个效果，让整个人看起来比较圆滑，看起来比较年轻。那我们公司主要使用的一个产品就是我们耀雅公司所生产的水维基它是非动物来源，然后微生物发酵制作成的玻尿酸，高粘度弹性，也是有国际专利，很少过敏，也低毒性，高生物相容性。那跟其他品牌的一个玻尿酸来讲，就比较传统的玻尿酸来讲，它的一个支撑度相对的是比较明显的。那我们主要有4种剂型这个 Chicken 是比较大分子的一个玻尿酸，主要是用在下巴、丰颊或是隆鼻的。Smile 是比较中小分子的，主要是利用在一些法令纹的修饰或是鼻骨肌。那 Kiss 的部分呢，主要是在眼周或是眼部的一些细纹的一些修饰。那 Blink 的方式主要是针对我们那个泪沟的部分来做治疗。那刚刚有讲过，我们的泪沟就是这一条线。那我们经过一些 Blink 的一个填充之后，眼睛就稍微填补起来，看起来就会比较精神一点。那下面这个客人也是一样，原本他的泪沟非常明显，两边经过填充之后，看起来也比较年轻。好，谢谢。那原本左边这个小姐她两边的苹果肌，因为胶原蛋白流失的关系，所以是比较凹陷，看起来人好像比较没什么精神。那经过玻尿酸的填充之后，两边比较饱满，看起来比较精神。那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好线条的部分。那好线条当然主要是我们那个脸部的中轴，还有它的一个五官。那主要是我们可以区分把脸部的这个脸宽可以分成5等份，1/5、1/5。眼睛长占1/5，两眼中间占1/5，然后眼睛跟耳朵的部分也占1/5，这样是最完美的一个比例。那脸长的部分呢，从发际到眉头1/3，那眉头再到那个鼻尖的地方也占1/3，那鼻尖再到下巴也是占1/3，这样的比例是属于完美比例的一个脸型。